便是无稽之谈，你可知
商鞅虽死，然商鞅之法千年不败，你可知商鞅虽死，然117年之后，秦王朝一统天下。你听见了吗？民心难违啊！成大功者不谋于众，即便如此，你也难以逃脱这驾驭你生命的马鞅。那又如何呢？我活过来了，活了整整52年。此次奉秦国君之命出使魏国，是为了收复我秦国的故土西河之地。没有想到魏王是拒不相见，又
寸土不让，我只能空手而归了。要是将这个少年赠予在下，我也算不虚此行了。你们秦国好像在穆公之时便有一位相马的伯乐，难道你以为我们魏国这区区一小奴也算得上千里马吗？啊！在下素来以为，人有不作为，不在其身，而在其志。这个孩子生性刚烈，天赋过人，少年奇志，难得难得呀！我虽为秦国的士人，却是国君之左右，若能将他赠予在下，让他回去陪公子一起读诗书习兵法，十年之后，此人和彼人安可同日而语也？大人，大人，最近无意冲撞两位大人，该当犯死。抬起头来。做你无罪，逃奴。他是我母亲。哦，不要害怕，我赐你羊皮一张，就让他随我去秦国吧。啊，我赐他羊皮五张。惭愧惭愧啊！既然他是我魏国人，还是应该由我魏公叔收养才是啊。是是是。既然将军如此器重，那我秦某后也只能割爱了。来，赶快去拜见将军大人，快去！呜、哦，亲娘，你要是跟着我，终身没有马；你要是跟着将军大人，从此就是你想做的人上之人。快去！不苦，有韩女就不苦了。
韩女知道，每当我给相国大人熬药，看着这沸滚的药汤，闻着这辛酸苦涩的药味，我就在想，周树子的心就如同这药汤一般，整日经受煎熬。周树子，人生五味，你独缺甘甜呢。韩女，我就要割舍下你了。割舍？日前，秦国君在国内颁下诏令，号召天下贤士，有能出奇迹强秦者，愿为之尊官封土。尊官封土？你要去找景监大人？韩女。我知道你要翻天覆地，倒转乾坤。为什么不？为什么不？我的，你，共受苦熬，苦在韩女也。快到魏公叔在哪里？魏公叔，公叔大人卧病在床，未能亲迎，请恕罪。魏公叔。魏公叔，魏央，安公子，魏央，安公子，刚才有快马来报，说是太子申已经被秦国咔嚓一刀给宰了。那你高兴什么呀？咦，太子意思就得重立太子啊！我公子昂要是当上了太子，等到老王一死，我就是大王，你就是我的相国了。安公子，难道你和太子申就没有一点手足之情吗？手足之情？只不过是我父王先日了他的娘，后日了我的娘，如此而已。如此而已，然也。天下万事都是一个争字，国与国争强，家与家争势，人与人争利，万变不离其宗。当然了，唯你我除外。周树子，周树子，哎呀，好一个绝色女子啊！韩女叩见昂公子。韩女叩见昂公子。哪年来的？前年。这么一个艳丽的女子，理应进宫啊，怎么到了相国家中啊？吴公占卜说我是一个红颜薄命之人。哦，因而就把你赏给了相国。我要父王把你收回宫中。站住！是你叫我站住？正是。你居然敢叫我站住？我为什么就不能让你站住？站住就站住。你刚才说什么？说什么？你说国与国争强，家与家争势，人与人争利，而为你我除外。正是本公子所言。好，我告诉你，你不准把韩女带进宫去。什么？难道说你跟他已经有了苟且之事啊？不，红颜知己，红颜知己。好了好了，那我就把他让给你了。周树子，周树子，你不要走了，你不用去秦国了。我不用去秦国了，为什么？刚才
我听见相国大人在向大王举荐你，他说你是不可多得之才，还说你有相国之能呢。大王怎么说？大王，哎呀，我没听见，我再去听，我再去听。为什么？刚才相国大人见大王没有用你之意，他就让大王杀了你。杀了我？他是怕我逃往他国，留下后患。知我者，相国也。周世子。就是未央，不才正事。公叔大人说你有相国之能，臣不敢。去。看来魏公叔真是病糊涂。未央，谢大人举荐之恩。可是大王他……臣知道，老夫对不住你呀、啊。相国大人何以此言呢？当年若无相国大人西河岸边收留之举，央断无今日。知我者，相国也。你能有此心，也不枉老夫多年对你的抚育。臣本想有朝一日能够继承相国大人的事业，助大王整朝纲，使魏国大展宏图，称霸中原，也不辜负相国大人15年的养育之恩。但至今日起，另当别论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爱我者我爱，弃我者我弃之。那你爱我不爱？敬而不爱。为什么？想当初是秦国景大人有意收留我为义子，然而相国大人以五张羊皮夺人所爱，令我母亲弯曲双目，割断妻子之情，带回私有，落为家臣。15年了，你令我陪昂公子读书，日习理亏之法，一文无起之术。相国大人，是你亲眼目睹我文章有成，才智超人，你却暗生妒忌之心。议政之时，窃我计谋，献媚于大王；征战之时，将我拘于家中，以防我为国建功。15年了，你从一个将军跃居为相国，你若不济我贤能，何以死到临头才向大王举荐？未央，你竟然忘恩负义呀！你未央未敢忘恩，是相国大人今日负义。此话怎讲？举荐不成，你竟然让大王来杀我！
魏国不用你，你必然去他国反魏国。身为魏国的忠臣勋贵，怎能使他国强盛而魏国衰败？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，大人！所以我说，知我者相国也。可是相国大人对大王如此忠孝，为何对我竟无半点仁义之心呢？15年了，你令我背诵了多少仁义之策，可是上天何时降人于我？谁人施意于我？乱世之中，大儒之道安在？我何尝不想两全？可是大王不用你，你让老夫怎么办？你说我该怎么办？公叔错不在物，你速速逃生去吧。逃生？我用得着去逃生吗？难道你愿意在这儿束手待毙？大王既然不相信你的话而用我，怎么会相信你的话来杀我呢？我在大王的心目中岂值得一杀？你不走喽？非也。早晚要走，何不早走？早走是我未央惧怕而逃，晚走是我未央孝魏王无能而去。大人，你说呢？魏央，你果然如此清君，焉能不死？我岂能死？公叔大人与我有恩，相国大人与我无义，二者无论何其一，我都要在此为你送终。公叔佐死了。魏王，你来杀我呀！你来杀我呀！你没有来，你把我抛到了脑后。我就想着被人弃倒在大路上的火灰，听凭人践踏。可是我不信，我魏央就这样苟活于人世吗？你们瞧，你们瞧啊，这西天苍穹之上流荡着一颗彗星，那就是我。秦国，秦国完了！国君。
博士，公孙大人，甘大夫，艾督官。赵博士，赵博士，未央是什么人？到他如此兴师动众啊！他原是魏相国公叔痤的家臣。哈，哦，原来是一个家臣呐、啊。听说此人入秦已有3年了。是的，他曾两次觐见国君，劝说国君以帝王之道平治天下。嗯，谁知国君听着听着就睡着了。那这次呢？哦，想必是切合了国君的心意吧。定是赵良博士引荐的喽。哪里哪里，我哪里有如此机缘，是景监景大人。一个太监，可笑可悲。各位大人早都在此啊。景大人，连景大人都为国事如此操劳，我等岂能怠惰？为国尽心而已呀、啊！国君对他如此赏识，全凭景大人的慧眼喽。哎，可叹秦国落到如此地步，要治国兴邦还要请个魏国人来。哎呀，赵博士，我都忘了这甘大夫是哪国人的后代啊。我的祖先早就来到了秦国。哦，你没有忘掉根本呐、啊、那是有根本之人不忘根本，无根本之人跟我还谈什么根本？这是我祖上积的德，要是我留下的根本却生下一群无用的酒囊饭袋，倒还不如不要这个根本的好。你这个奸人听到国君的处境，竟敢如此藐视老臣，这成什么朝廷，像什么国家？主公，钱公子，这里是国之宫阙，议政之朝堂，竟敢如此喧哗。太傅大人，钱公子，国君登基未久，乃年轻贤明之君王，正要开拓疆土，振作国威，以成先君宏愿。诸位老臣理应尽忠礼则，鼎力辅佐才是，难道竟以这样的非分妄言以对在天先君？刚才我在内廷已经见过魏武阳科技哦，所谈所论令我深为叹服。强秦之法不可不听。公孙大人，孔老夫子说过后生可畏，怎知后来者就不如你我呢？诸位都是两代老臣，使秦国强盛是我们共同的心愿。秦公子德高望重，老臣宾服。国君是未央拜见秦国君。免礼。列位，蒙先君圣命，寡人承继国位已3年有余。当年先祖穆公在位，修德行武，东平晋国之乱，西霸戎狄之地，我们的国土曾经一直扩展西河，功绩是何等的辉煌。可是如今大片的良田沃土却落入了魏国的手中，260多年过去，历经14代国君
西河之地至今尚未收复。堂堂千里秦国，在周天子的心中，在六大诸侯的眼里，竟无一席之地。秦国何以落得如此地步啊？这是奇耻大辱！列位都是前朝老臣逆国之栋梁，难道就不想把秦国变一变吗？公孙太师，臣不敢妄议朝政。武大夫，臣在，臣为君命侍奉。赵良博士，臣在。未央可卿不远万里自卫入秦，知理亏之法，习无起之术，定有超群之计策和卓越之谋断，还应请未央可卿先出高见。嗯，请魏客卿论法。请魏客卿论法。遵命。诸位大人，未央冒昧。国君之所以下令求贤，是为光复穆公之业，收复被三晋夺占的西河之地，以改中原六国小视秦国之局面，自强于天下。中原六国称强，而秦邦卑弱，是因为兵不强，国不富，天下不治。天下为何不治？是因为官不官，民不民。为官者对上趋意逢迎，对下搜刮民财；为民者懒于耕稼，怠于作战。而目前大秦所用之法，乃几百年来漏章陈规，法不更新，沉沉相因，国家何以有生气？假如国家废除了旧规，倡导农战，为此制定农战之法，凡是努力开荒，或多打粮食，或奋勇作战，多杀敌人者，都可因此建功得爵。有了爵级，奴隶可升为庶人，庶人可升为官吏，官吏也因此可以加官进爵。而于国不是农战，不得战功者，虽为王侯大夫，也不能得到利禄官封。废除子孙世袭阴封，统一律条法令，有不从王令、犯上禁、乱上制者，罪死不赦。假如举国以此戮力而为之，行一年十年强，行十年百年强，做一百年千岁王者旺，何愁大秦不能完成统一大业？列位，对未央之法，但议无妨。废除漏章陈规，代之以农战之法，让秦国上下无论官民，辛勤劳作，勇于作战，以此振兴国运，改变民风。你们说此法可行否？魏可卿，向诸位大人呈简。遵命。
这才分天地成阴阳，存万物而立世界，这才树君上辅群臣，统治万民而主政国家，这才治礼教立法度分上下，由古至今万民得教化而立命安身，这是一代代圣明的君主相传而成。试看天下诸侯各国，凡是依照古法而治的，没有不太平的；凡是想改弦更张的，没有不出乱子的。单凭一人巧舌如簧、游说一番，就轻易决定改变一国之法度，天下必乱。公孙大人的意思是让我们效古法、循旧礼的。请问，自从盘古开天地以来，经三皇五帝、夏禹、殷商，我们该效哪一朝的古法，该循哪一代的旧礼呢？太傅大人，魏可卿，您博学多才，读尽了天下多少文章，您一定知道三皇五帝至今有哪一代的律法是一成不变的。是啊，商汤周武正是不拘古法而兴，殷纣夏桀乃是不改旧礼而亡。公孙大人，我们该走哪一条路呢？那依你所说，国君若是不按照你的意思实行变法，那国君就是殷纣夏桀了。如果国君是殷纣夏桀，怎会在此当庭论法？谁能保证未央之法一举而成？如若不成，岂不让秦国百姓深受其患？如果一件事情连做都不去做，那么何以能谈到成功呢？这是那魏可卿曾在魏国学习李悝之法，可是李悝的变法在魏国都没有能够成功，难道他的学生跑到秦国来就一定能成吗？李悝在魏文侯34年为相国实行变法，3年后讨伐秦国就连连获胜，夺走了西河之地，2年后又灭掉了中山国。魏国之所以变法未能成功，是在李悝去世之后魏武侯未能坚持变法到底所致。请问太傅官，你乃秦国的老臣，难道对此缘由你竟一无所知？放肆！你乃魏国相府中区区一中庶子，是何人与你斗胆，竟敢在朝堂之上如此诽谤我大秦之邦，诋毁我朝中权贵？正如公孙大人所言，在下只是区区一中庶子，人之身份本非天地，今国君求贤若渴，昭告天下，央才得以入秦，遂以变法之道。住口！国如大厦，志如栋梁，以新法代旧规，听起来固然不错，殊不知若是抽梁换柱不成，一朝千秋基业毁于顷刻之间，谁能担此责任？他吗？国君，古法旧礼都是一朝朝、一代代传下来的，国君继位不久便贸然行事，那好比行车不循车道而行，必有覆车之患啊！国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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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国君！太傅国，臣在。讲。国君，上天早有征兆，臣不敢妄言。什么征兆？国君登基之日，西天有一怪星横空出世，起于上章，而落于燕坊，作何解？此乃天机也，天不解，君不明，臣不敢妄加揣测。国君，天意难违呀！天意难违呀！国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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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赵博士，臣在。明智者总有先见之明，而平庸之人总是人云亦云，臣以为国君还应采纳明智之言。太傅，国君乃上天受命，
国君之意就是天意，国君之意就是天意。国君，好了，既然如此，寡人不再犹豫。景监，来宣召。国君诏曰：为承启先祖基业，光大万世，唯有变法方能使我大行正坐。吾变法之心已定，命未央着急制定强秦之法，择其日行大典，昭示天下。未央献策有功，官拜左书长，准承以下之策。我真是服了你了。此话怎讲？西方国君拿定了主意，有谁都不得罪呀。明哲保身而已。赵博士一言九鼎，在下多谢你。一言九鼎是前功夫。罗志良，有一个人耗你多时了。这位是在下失脚便是。哦，晋阳狮子。久闻大名，未曾谋面，您怎会到此啊？闻未央兄写法家之书，只身入秦，怕你势单力薄，孤掌难鸣，特投外门下，愿效犬马之劳。失脚如愿相助于未央，我理应以先生尊之。左书长刚毅果敢，令赵良自叹不如。现将我的学生孟兰刚举荐给左书长，也算表明赵良的一点心意吧。如蒙不弃，学生至死不渝。快快请起。有你们二位如此鼎力相助，变法大业一定马到功成。愿左书长旗开得胜。金大人，知遇之恩将永远铭刻在心。左书长，赵良有一言相劝，不知左书长听否？请讲。左书长既已有治国之法，却不可无处事之道。今天你锋芒毕露了。凡奴隶作战，斩一手得爵位一级，斩得两手得爵位两级，如得两级爵位，可赎其亲生父母为庶民。喷粪！那我们今后还有奴隶吗？这还有呢。念宗室贵族不战功者不准显富贵，也就是说你我以后出门不准乘三驾之车，不准住奢华府邸。为什么呀？你我没有带过兵打过仗，哪来的斩功啊？难道还要你我这等老臣去上任杀敌斩取首级不成？荒谬之极！陈氏，那我们太主官，那天在朝堂之上你说有怪星横空，是怎么一回事？怪星乃天狗，天狗星横空，则命犯太岁。天狗星起于上章，乃指庚申之年。庚申之年正是国君登基之年，而天狗落于燕坊，是为假身。这就是说，国君将在登基的24年之后，因此夭寿而亡。国君，你听见没有？你竟把祸国之人视为贤才，害国！
吴大夫，你这话是犯禁的。那怎么办？我们就甘心受制于未央，他算什么东西？老子兢兢业业为秦国干了一辈子，而他一来就官拜祖书长。吴大夫啊，吴大夫，你这话也是犯禁啊！这还让不让我们活了？先王啊，你快活过来看看吧，这都成什么世道了！我对不起先王，我对不起列祖列宗，我对不起先王。吴大夫，你成何体统？我骂国君不准，骂未央不成，我骂我自己不行吗？我妄言抗上，你该当腰斩！万一你之见，难道我们就逆来顺受、俯首帖耳、听凭他摆布不成？自有相克之。谁？太子嗣。哦，一个毛孩子。错。四公子已被君上选为太子，不日便要行大典加冕。太督官，假山之年，那天狗星行至天子座那日，将会化作星火四散。今日择吉祭祀，未立新法，废除旧礼。愿列祖列宗保佑大秦江山如丛山绵根，万代不绝。太子谢上天。太子谢上天。太傅，臣在。今日行国之大典，太子怎能不到？太子已到，正在等候传唤。只是什么？臣一早去接太子，只见太子形色异常，形容呆滞。请太子。请太子。我不去。太子谢上天。谢国君。四公子，这里有东方来的书生，他要杀我。这是神灵告诉我的。
今日是立大秦新法，为太子加冕，你可选的是黄道吉日。正是，既然是黄道吉日，怎么会出现凶煞？是你择日不当，贻误祭祀。执法官，执法官失脚了。太主官择日不当，贻误祭祀，该当何罪？太主官择日不当，贻误祭祀，当处以宽刑，消去虚发。行吧。即便本官近日触犯你的心法，当处以宽刑，可今日之事乃太子为你办事，请问左处长，依照你的律法，太子该论什么罪，处什么刑？是啊，左处长，你打算怎么处置太子啊？律法上写的清清楚楚，受法之人上至卿相大夫，下至奴隶庶民，太子乃为君主，乃上天加命，不得受刑。可是做正常话，太子年幼无知，又属惊风妄为犯，今日搅乱大典的乃是太子，若是不处罚太子，那今后有违抗军令者，斩不斩首，宣皇爷金钱者，上不上刑，妄言抗上者，治不治罪，坏礼于公者，受不受罚。陛下，非老臣不为不与你，未央之法断难之行，未央之法断难之行。法可是以颁布天下，字字句句都镌刻在这大鼎之上，太子犯法当如何处置？该由太傅代为受过。太傅，请问左督察，你又该如何处置太傅大人？执法官，执法官失脚犯，职责未尽，教化不严，太傅该如何问处？职责未尽，教化不严，太傅当斩左足。国君，使不得，使不得，万万使不得呀！太傅乃太子之师啊！国君。太傅曾是军长之师，不能处罚呀！司法万万使不得呀！若先朝律法，刑不上大夫，可保太傅夺足。今日未立新法，竟然以太傅试刀，岂不让天下之人寒心吗？国君，太傅大人乃是国之重臣，臣愿以自己的脑袋立法，也不可以太傅大人之夺足，开此先河。臣请国君赦免太傅，臣请国君赦免太傅，臣请国君废除新法。国君，处置太傅事关重大，臣请国君改日再议。国君，公罪必以新法为绳，为首必诛，此乃取信于民之根本。法纪依章而行。
望太傅以社稷为重。左处长，臣在。宣法，遵命。审讯公子虔左足，以示立法无情。态度才使那魏阳去了秦国，如今你还是这样不礼贤下士，吃苦的日子还在后头呢。我礼贤下士，我礼贤下士，你说吧，你只要给我一个人，我就可以让那魏阳断肠绝户。是你的一个爱妾。哪个爱妾呀？韩女，韩女，她可是未央的红颜知己呀。先是副手言和，然后再把韩女送上，一为缓兵，二为离间。
一石二鸟，必有一伤。哼，我要亲自拜谒秦国君。想当年我作为秦国的使节出使魏国，连谒见魏王的资格都没有啊，真是苍天有眼，让我在西河岸边见到了魏鞅。那个时候他还是个毛孩子呀。今非昔比啊。是大良造的龙战之法才使我大秦有今日之强盛，才使得魏国不得不对我刮目相看啊。若不是当年在坛场当众斩了公子虔的左足，切去了太官的须发，革了公孙谷的职，新法怎能如此雷厉风行。可见仁义是不足以治天下，唯有政令必行，法纪严明，才可以强国，才可以无往而不胜。秦大良造魏鞅拜见二位君上。魏鞅大来了、就是他在马陵之战背后捅了我一刀，使我腹背受敌，首尾不能相顾啊。哎呀，你他可真是不可小看呐、小事牛刀而已。厉害，真厉害。秦王是我所弃之才，委以重用，慧眼过人，慧眼过人呐、当年在魏国，我被人视为草芥，是秦国君收留了我，让我在这里纵横驰骋，大展宏图。我想所以为秦国君尽心效命，上报知己。所以我父王是悔不当初啊。魏国君，你大大的失策。失策失策。大良子，还不快向国君贺喜呀、在下不知这喜从何来呀。寡人承蒙魏国君美意，与魏国君之义女皆为秦晋之好。国君，西河之地广袤千里，万不可因一美女这江山于不顾啊。放肆。哎呀，大良子，你这话可是犯上了。才高位重者须防傲君呐、演戏演戏。国君，韩夫人在东门处理恭候多时，还请两位君上。魏国君请。国君先请。是你叫我站住。走。是。站住就站住。韩夫人是何人？乃韩女也。韩公子狡诈奸邪之徒。
大粮造。当年你父王没有杀掉胡营，今天你以为区区寒女就能置我于死地？哼，那你就好自辅佐你的秦国君吧。宋大上百农夫前来为大粮造送伞盖。不见。可是先生。好，来来来。今日的律法使他们得到了益处，他们来此赞美你。明日的律法要是对他们有所损害呢？去告诉他们，法律是无情的，该得的就是他们该得，无需称颂。学生们，告诉你先生，我今日不想听他们的恭维。先生，门外有一老妇人在此等候数日，是他让我将此马秧亲手交到您的手中。马秧，马秧是姬娘的。快快有请，快快有请。是。姬娘，
是害儿不孝，未能报答亲娘的养育之恩啊！大娘子，快快请起。此乃过往之地，被外人看见，不明事理，恐怕有失国体。先生，在。随我一同拜见国君。大良造是强，请国君开恩，赦免母亲罪奴之身，随儿归都，共享荣华。此事万万不妥。为何？大良造，君决定于照顾天下，欲设亲生父母为奴者，需归爵两级。请问这爵你是归还是不归？自然是依法行事。若是依法归爵，您的爵位就在朝中诸老臣之下。若是如此，新法将更难推行。不，眼睁睁地看着母亲活活受苦啊！亲娘不是大良造的亲生之母。亲娘，你不必为一罪奴夺君赎身。如此深明大义之娘亲，岂是孟门勾引败？老人家，大良造说过，为天下而治天下，岂能思天下之利？公私之度，存亡之本。公私之度，存亡之本。大良造，这话是你说的？正是。你这大德之心是从何而来？是亲娘的乳汁哺育了孩儿。亲娘心满意足了。亲娘，娘，等到那一天到来之日，孩儿定报答亲娘的大恩大德。那一天，那一天是哪一天？厚德富贵，国君绝不能以个人恩惠乱施于人，因而教化刑而法度成。这样国君开明，大臣忠君，自然国治而兵强。说得对，说得对极了。可那未央是斩断你左足的仇人，为什么太傅还对他的言论如此叹服？为君主，不可因人而废人。今日之太子，乃明日之国君。臣身为太子太傅，责任重大，怎能以小人之心辱染太子？大良造！
太傅，大粮造未央车驾到，就说我卧病在床不治。太子，太傅，未央早死了。大粮造光临寒舍有何贵干？多少年来几次拜访，太傅大人都托病不见。老臣是个罪人，有刑在身，自惭形秽，怎敢望见你大粮造？当年宫廷变法之时，若没有太傅大人鼎力相助，便没有我未央的今日。承蒙大粮造还记得，央永远铭刻在心。永远铭刻在心。是太傅大人为大清之法以异族训诫以来，央时时为此忐忑，深感不安。时时忐忑，深感不安。如果你是为了秦国变法革新，老臣即使失去一族又便如何？如果老臣确实罪有应得，你大粮造又何必忐忑不安？如果你来到秦国是为了争冠封土，如果你来到秦国暗藏狼子野心，今日即使你长跪不起，叩首如捣蒜，也不要指望我会被你这谦谦君子状所蒙蔽。有杨蒙国君器重，太傅宽容，这才是未央推行新法大见成效。而今的秦国夜不闭户，路不拾遗，城邑无贼，山也无盗，央忐忑之心稍感安泰。央还是希望太傅大人宽大为怀，你我同心同德，平治天下。平治谁家的天下？我公子前乃秦国公族之后，秉忠以报秦国之君，屠干脑以谢西垂之名，我与你同什么心，心什么力？平治谁家的天下？难道我就不是秦国之臣吗？所建之功业，所得之天下，就不是秦国之功业，秦国之天下？有谁可知？当年在坛城，是太子少更氏千罪于太傅，太子向太傅赔礼了。公孙谷太主官求见。不见。哦，有请。未央今日登门，乃一片赤诚，未料到竟遭到太傅大人如此诋毁，未央告辞。我说秦国的统一大业指日可待，望尔等捐弃前嫌，以社稷为重。是什么风把你们吹来了？多年未见太子太傅，不知太傅大人近来身体可安好？那行了行了，有什么话就直说。不知太傅大人对近日国事
可有耳闻呢？怎么，莫非二位还想断我右足不成？若让那大良造在朝内继续横行无忌，断送的恐怕就不只是太傅大人的右足。我阻门不出，国政不问，能触犯他哪条刑法？可是当年他斩去您左足之时，您又何曾犯禁呢？那是太傅代太子受过，我何尝不是啊？未央所谓何来？说的是为大秦之业，殊不知秦强，他未央也强。三年左庶长，八年大良造，凭未央之法，用国家的爵禄赏赐于御勇之徒，置王室贵族于不顾，提拔无德无义之人，以一法而治天下。君何以为君？民何以为民？天下无贵贱之分，举国无长幼之别，什么军功之法、官爵二十等？呸！不错，未央东拓疆土，有功于秦，然不知在此以计，未央官至列侯，封疆分土，与国君分庭而抗礼，那大秦将为谁家之天下？太子啊，倾国之危就在太子登基之日啊。说完了啊？哦，您说，依你们所见该如何才是？唯有仰仗太傅大人劝导于国君。劝他什么？劝他不该立军功之法，劝他不该鼓励农战，劝他不该编户籍立五十以立国君操纵万民，劝他不该继续变法。啊，你们说，劝国君要明察秋毫，动小不测之心，以免养虎遗患。养虎遗患。再说，据魏大王说，那魏央早在魏国之时就与韩夫人有私情之染呐。就让我说这些啊。此话唯有德高望重之长者范言以见，国君方有醒悟之可能。如此说来，断送我的不只是魏央。此话怎讲？魏央不过断我左足，可你们却又送我去斩首，此乃关乎社稷存亡之大事，太傅居然无动于心。啊，他好一个国之忠臣！既然如此，你们为什么不去杀魏央？你们为什么不在国君面前坦诚相陈，去直谏、哭谏乃至施谏？既是秦国的忠臣，为什么不去带兵打仗攻占魏国城池啊？为什么不去征功请赏？那爵位和俸禄怎么都给魏央夺去了啊？你们在国君面前出了什么谋，换了什么策？强秦之计可有你们一份？这也算是秦国的忠臣吗？说是依靠你们这样的忠臣，秦国何日能强盛？太傅息怒，太傅息怒。我这是怒啊，我是悲哀之至。什么说什么养虎遗患，要不是养了你们这几头驴，国君能养虎吗？我等不下，可是那魏央，他快滚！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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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日所言所为，令太子不解。一国三公九卿，百官万民，你知道谁是忠臣贤士，谁具叵测之心？否则国君操一国之兵，何以落得孤家寡人？那未央与公孙谷相比，谁算得上是忠臣呢？恃才者傲君，无能者逢迎，仁义者乱法，奸恶者殃民，这都是君之所患，国之所害。那天下岂不是没有好人了？太子今后靠谁呢？好坏无非是因利害而分，利则用之，害则除之。逢天时，顺潮流，识时务，知善恶，善于因其势而立导，这才是君王的育人之术。那未央是该用还是该除呢？已成，除则国乱而民不安，不除社稷为患。还没到那一天，就看谁活得长了。今日是初离子的生日，命太烛官进宫为初离子占卜。好端端的占什么卦卜什么命啊？夫人有所不知，近日宫中沸沸扬扬。景大人，景大人有话不方直言。既然如此，老夫就直言以告。自从夫人生下公子之后，便诚请国君命名初离子。据老夫所知，那是因为夫人在东门初里和国君一见钟情，因而得姓，故名之曰初离子。
然而敬禹宫中沸沸扬扬，说长论短，正是因为夫人在东门处理和心上之人咫尺天涯，有切肤断肠之痛，取名初离子。那是因为夫人身心两分，行随国君而去，而心景大人，老夫说的可对？听闻大人是从何处得知？夫人可知魏王为何要将夫人赠与国君吗？为何？大良造以前在魏国是否陪昂公子一起读书？正是。这就对，魏国他们正是知道夫人从小就是大良造的红颜知己，故先将夫人赠与国君，然后再将此绯闻暗中张扬。请问大人，那宫中还有谁知？夫人该问，宫中还有谁不知？在下唐突，不宜搅扰夫人雅兴，赵良有礼了。赵国是匆匆而来，必定有要事要与景大人相商，为何？不，夫人不必回避。那么赵老师今天为何而来呢？在下向国君提请辞呈，告归家园，特向景大人告辞。赵国是为何会在此时想要归隐田园呢？今日大良造乖张暴力，行止反常，以下官所赵博士，以赵博士所见，婢子岂不成了祸国之源？秦国由衰弱而兴盛，必遭六国记恨；未央由卑微而显赫，咬牙切齿者大有人在。外患方兴，内忧又起，臣深感进退维谷，难有作为，故而全身而退，以求苟安。赵博士，与其辞官还乡，为何不将你所见所想直言以告呢？是夫人想听，是景大人想听，还是未央大良造想听？说于夫人，只怕夫人未必有参政之想；说于景大人，只怕景大人爱莫能助啊。如果未央大良造想听，在下倒愿意进言，还请赵博士直言相告。只怕还没到那一天。赵博士，景某对你一向敬重，尤为佩服阁下知白守黑，和光同尘，大智若愚，堪为师表啊。不错，大良造近日是有一些乖张暴力之处，然而他对秦国来说可算得上是殚精竭虑，秉忠以报啊。国如此，民如此，他也不得不如此啊。赵博士，您乃是朝中仅有与他志同道合之士，在此功败垂成之机，你怎能忍心抽身而去做壁上观呢？如今朝廷上下已经有人把我赵良与未央视作同党，长此以往，只怕什么？只怕落下一个不好的下场吧。于是你就急流勇退，面朝来日之干系。景大人，赵良无言以对。
景大人，当初在西河岸边，是景大人慧眼，才有未央的出头之日。他来到秦国，也是靠了景大人鼎力相助，才有他大良造今日。景大人，难道你就不能施人以道，让他感觉到眼下的危机所在吗？老夫现在是左右为难呐、啊。大良造他已经是力举千斤，独臂难擎啊。此时将食言以告，岂不是我和尚不希望他学学赵博士的为人处事之道？然而大良造他生性刚烈，凡事敢作敢为，一往而无前，乃无私之人呐、啊！无私之人，治国功无量，治己则害无穷啊！大人，你听，这是什么声音？此乃大良造驱车回关邸而去，我要见他。夫人不可在此。景大人，景大人，景大人，老夫代为传唤就是。多谢景大人。夫人。奉国君之命，特来为初离子卜卦。初离子在上林苑。祝欢到院为夫人一事，请夫人出字。央央，哪个央？有诗云：“宛在水中央之央。”宛在水中央之央。此字胸中有疾，疾中有胸，乃是祸福相依之命。婢子不解。水中央，乃为禽鸟栖居之所。鸟在中央，则为鸳鸯之央。有鸯而无鸳，是为失偶之鸟。且为雌雄两分，未成姻缘。未成姻缘之后，若无心于鸯，则为中央之鸯，则位居一国之中，此乃大吉。可若是有心于鸯，则为泱泱不乐之泱，则居不得安，食不得味，愁眉紧锁，郁郁寡欢，此乃大凶之兆。太中官，你此话仿佛有含沙射影之意。下官据字而断，不敢妄言。好，好，那就请你再补。我现在是有心于央，还是无心于央？央为居中之意，一国之居中是为朝廷，朝中有变，则去故而立新，去故而鼎新是为格子，央而有格，乃未央之央。夫人，恐怕夫人心在此央。你放他！
来国之太主官，竟敢在夫人面前口出妖言，你是何居心？恐怕是夫人心怀叵测吧。我早知你有此心，才以自示之。你果然妄言夫人会言君上，我要向国君禀报出你以妖战之心。今日是夫人心有歹意而口出殃字测试。心有歹而口出殃，殆殃乃为祸殃之殃。夫人，你的大良造他要大祸临身了。太主官，好你个大良造，大逆不道，目无纲常，你犯下欺君之罪啊！你何曾为自己补命？你何时妖王？就在此时。好，信天命之意，顺天命去。你罢，会见命者必遭屠毒。大良子，韩夫人。臣已得知，祖业尚未光复，任重而道远，望勉力而为之。国君，君上，终有一日，我要让魏国君拜倒在秦国君的脚下。夫人，夫人受惊了，早早回宫歇息去吧。燕母说得对，西河之地广袤千里，万万不能因一美女而置江山于不顾。君入苦汤，共受苦熬，苦在寒雨也。
要让秦国如日月之好，称霸中原。你可知这次魏营是以谁为将的？昂公子，此番出征是我亲自向国军请缨，但魏国知我来意不善，令昂公子率10万兵马抵挡于西河以东，两军对峙，敌众我寡，若不时以巧诈之计，难以取胜。兵已炸立，大梁奏何须犹豫？好，速速派人将昂公子邀请到此。学生愿意前往，他必然会留下你作为人质。为强秦复国，粉身碎骨，死而无憾。昂公子是有来无回，学生明白。是为知己者死，今日正是其时。想我孟兰高乃区区一介书生，一生与国无功，蒙先生福气得以相随左右，今日又得负重任，出使魏营，为是西河之战凯歌高奏，孟兰高也血洒西河，驰骋魏营。兰高将军，请受我魏阳一拜。王公子与你相交至今有多少年了？9岁与你相识，至今已整整30年了。30年来，未央可曾有负于你？无有。好，为此先饮一尊。来，干！那这第二尊呢？昂公子可曾有负于未央？也无有。真的无有？两不相争，各为其主。你堂堂七尺男儿，何必为女子耿耿于怀呢？住口！先送韩女，再为顾阳，乃是你魏氏父子的奸诈之计。孟兰岗邀请我，是不是说好了吗？酒宴过后，各自罢兵回朝啊！孟兰高已经被你作为人质留在了魏营，战场之上生死相接，并非你我儿时游戏之举。我怎么能轻易地相信足智多谋的大粮草？你这狡诈奸邪之徒，又怎会相信我今天将你邀请到此，就是为了罢兵言和呢？魏阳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借你人头一用。我要是不肯呢？那就跪倒在我魏阳的脚下，让三军归顺投降，然后再献出河东和上党。我要看着你父王这个老不死的东西拜倒在我魏阳的脚下。我要让秦国统一大业。你这是痴心妄想。那就怪不得我魏央了。魏央，你太歹毒了。国与国争强，家与家争势，人与人争利，是你当年亲口教化于我。魏央，如果你今天不把我公子昂平安送回魏营，如何？孟兰高就断无生还之希望。正是有孟兰高这等舍身取义为天下之人，秦国才得以翻天。梁奏，
为天下之大人而君小义，你做得对。只求先生在咸阳宫外祭券之上刻上孟兰公之姓名，兰高将含笑而敢得于九泉。兰高将军摆在我们面前已经没有了退路，我已经将我的一切化为熊熊的火焰，用来浇筑着秦国这只大鼎了。先生来到秦国物力变法，是秦国以蛮夷之邦崛起于新垂，一种中原之大事将成，望先生为光复师弟失之不移，天下归秦之日便是孟兰州素若以偿之日。好，国君赵爷，西河之战大获全胜，魏国闻风丧胆，将国都东迁大梁。大梁造功勋盖世，特赐山乌二帝共15城为封地，尊为列侯，准承五驾之车。原来是赵博士啊，赵博士你来得好啊。上军率军破魏，凯旋而归，国君封土15城，赐爵位尊列侯，功盖天地，臣服前来报贺。赵博士，你今日白衣素服，披发左衽，你这是道贺还是致哀呀？孟兰高，孟兰高为商君的马前之卒，孤身入敌，以一身之性命换取商君今日之显赫。我的学生，我不致哀，谁来致哀？赵博士，20年前，杨公深入秦，游说国君变法，朝廷之上多亏了赵博士暗中鼎力相助，更何况你令弟子孟兰高辅佐于我，忠心耿耿为国殉献，杨痛心不已呀、啊，痛心不已。挖下陷阱，布下圈套，以孟兰高为钓饵引公子昂受骗，如此狡诈计谋，连孙武都是你一筹，只怕是喜不自禁，岂能有痛悔之心，自欺欺人吧。我所得所居乃国法所定，国恩所赐，有哪一条违反了秦国的律法，且让你们如此妒忌？他不是我赵良心地狭隘，而是朝臣上下都在记恨着你。朝臣上下只看到我高官厚爵，难道你们没有看见我为秦国汗马劳顿，心力交瘁吗？毛羽不分完整，不可以高飞。毛羽不丰满者不可以高飞，你是指秦国？不，我是指你。那秦国呢？秦国的毛羽不正日渐丰满，期待着振翅高飞吗？
是西垂一地的蛮邦一族，在周天子与诸侯面前是不屑一顾的区区小国，可自变法以来，连五十、拆迁墓、除税、平栋梁、颁法律、封侯干，国日渐其富，兵日渐其强，战必胜而敌必广，天子之霸，诸侯必恶。东夏中原六国大汗，魏国东秦大梁，而秦国一都咸阳。难道这一切都是我张央一人之显赫？若没有张央，何以能挽大秦于衰微之中啊？若没有孟兰高这等舍身取义为天下的马前之卒，若没有商鞅为正天下一意孤行之人，都像你赵良、赵国是这样，保身心，全明解，避是非，躲危难，秦国他还是蛮邦一族。关商君20年之作为，确实是惊天为地之才，犹如千里马，不可多得。可是，如果以100匹马来讨伐你这一匹千里马，你纵有千里之能，也必然要倒闭于中途啊！那为何不让这千里马一马当先，白马随之而奔腾？为何要一个白马来讨伐这一匹千里马呢？因为谁也不愿意被证明自己是一匹孬马。赵博士，莫非商鞅攻打西河，迫使魏国让出西河，完成了260年历经14代国君心中之夙愿，反而得罪了朝廷，致使群臣大张挞伐吗？商君，你知道你的威势何在？在国君，如今国君身染重病，太医束手无策，一旦国君捐世而去，只要有一个人随便按一个罪名说一声商鞅必除，只怕群臣一呼百应，这一点也许你并不清楚。商鞅未必不清楚。未必不清楚。商君，你亡命即在旦夕之间。赵博士，以你之见，应该如何躲避此灾祸呢？退还15城封地，急流勇退，辞官还乡，也是这样还能够全身保命，稍享田园之乐。哦，辞官爵，退封地，享受田园之乐，让商鞅在敌对者的围攻之下龟缩于枯穴之中，以求全身保命，而置大秦的江山于不顾，这是商鞅？商鞅不行，商鞅之鬼，而不您赵良、赵博士的后尘，这就是说商鞅名存实亡了。孟兰高平将，屠戮之地，血染黄沙，他竟是为了这个结果啊！你
枉为人师。杨，宁死不能。赵良，无非为商君着想，就此告辞。不送，却商君不杀之恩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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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商君，先生，先生，你这是？商君，石角自从投奔麾下以来，鞍前马后可算忠心耿耿，出谋划策可算竭尽能事，对秦国、对国君、对商君，你我问心无愧。眼下，石角不再求公爵，只求商君放我生路一条。你也要走？虽于心不忍，但实出无奈。武将死于血战，文官死于忠谏。死于非命，失脚不干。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啊？回府途中身中暗箭。商鞅死之日，秦人乐之时，商君请翘足而待之。枪一躲，暗箭难防，欲置你我于死地者非止一人。莫非摆在我们面前就只有这死路一条啊？商君保重。先生，咸阳城外鸡雀之上，可镌刻有我爱将孟兰高的姓名。先生，先生，先生，商君如何？一人之下，万人之上，如何？你悔吗？你恨吗？你将会轰轰烈烈，叱咤风云。还是会土崩瓦解，灰飞烟灭。不，不，还没到那一天。Thank you.
天上神君之战就溘然而去，老臣为的为君上分忧，罪该万死啊！到底是钱公子啊，臣臣之心令老朽涕零啊！恩卿大人还见来，托太傅的福还没糊涂呢。没糊涂就好。新君驾到，臣拜先君印护，太子继位，将百年社稷委寡人年轻之身，怎敢有懈怠之心？悠悠万世，以社稷为大，望各位老臣忠心辅佐，将先帝遗愿弘扬而光大之。臣以为先君在世，更法度拓疆土，短短21载，便使我大秦定都咸阳，坐视中原。先君之功德，勋烈辉煌。然如今朝野上下言必称商鞅之法，宫外妓妾之上所载所记，无不是商鞅所作所为，这将置先君于何地，置国君于何地？商鞅之人不可不除，商鞅之法不能再行。商鞅之法不能再行啊！不，商鞅之法不可不行。哎，秦公子，这商鞅之人不可不除啊！用商鞅之法除商鞅之人。秦公子，你就是这样忠心爱国的吗？锦京在，宣召。商鞅一生无所作为，未见商君到齐，以自豪啊！宣召，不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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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景大人，宣召。
是姬娘。姬娘啊，你怎么来了？因为那一天到了。总在为那一天到来之日能让孩儿报答姬娘，未料到孩儿却连累了姬娘。不，娘高兴了，为娘的生下了一个孽种，这个孽种没有被人杀死，他活了整整52年，难道还不够吗？什么？孩儿是姬娘亲生？我生下了一个孽种，这个孽种让奴隶们见了天日，令显贵们变色，难道还不够吗？这个孽种让山川一位乾坤倒转，难道落山了。
又将升起来，黑夜又将这大地笼罩。这肆虐的烈火却在熊熊地燃烧着，这烈火是我亲手将它点燃，而我将在这腾腾的烈焰中化为灰烬。商君，你被你自己点燃的火焰吞噬了，秦国，秦国，你们的商君将在这里永远的消失了。他把自己的生命交在了秦国的大地之中，他用自己的生命铸造起这里的辉煌，而他却被他所拯救过的人们放逐了。商鞅会睁大着眼睛在期待，期待着秦国的那一天，在一个帝王的根基之下，一个不屈的商鞅被无情地埋葬。秦国。